前天没有机会唱的，有福的安宁，有福的安宁。所带来的那个祝福。这个时代最缺少的就是安静，或者说那个心灵的平静。这个时代普遍的就是紧张、压力、忙碌，停不下来，甚至于睡眠也不足，
吃也没有好好的注意啊，所以呢，很多问题出来，很多的毛病就这样出来。我前天我有提到我就是特别提到，就是我个人相信在这个忙碌的世界里，虽然是高科技，各方面都有进步，特别是这个讯息的传递好像空间时间都缩短了各方面看起来都很进步，但是有没有注意到人的问题好像越来越多目前当然最缺乏的就是那个安全感，或者说那个内在的平安，内在的平安，忧虑焦急紧张然后带来恐惧缺少安全感，这都是目前世界上不仅是台湾这里各地都是这样那个最主要的原因就是人缺少跟上帝的那个连接跟上帝的那个关系。但是一提到上帝呢多半人都想到宗教的信仰去教堂或者到庙里烧香多半都是想到这些外在的，让人有些想象的，怎么样是上帝什么样这样那样但是很少能够安静下来。还有呢，就是回到心灵的里面。其实我们寻找上帝不需要到外面，也不需要用种种的方法就是很简单，回到我们自己的心里面，因为那就是上帝所在的。或者说，上帝创造人类的时候给我们造了灵魂体、心灵的身体。这个体是为我们这个人所居住的，或者说我们真正这个人呢，那是我们的心灵，我们的灵魂那个体呢是给我们居住的。但是那个心灵如果没有找到上帝，那我们的心灵永远不会满足，永远会有一个空虚在那里。人们都以为在这世界上如果追求他们所得着的，他们就会满足，不管是事业学业学问，或者是家庭儿女财产这一些追求到他们得到了，他们还是不会觉得满足。为什么呢？因为人有一个心灵这是上帝所创造的乃是可以让上帝来可以居住的。那人如果没有找到上帝，永远不会安宁，永远不会满足。那同样的，上帝如果没有找到愿意让他来居住的心灵他好像也没有满足。虽然他创造了万有他可以真的是无边有。原来这个世界是好像什么都没有，但是都是他所创造出来。他也能够叫死人复活
但是如果他没有找到他所创造的人的心灵，实在是认识他，知道那个人生的意义，而能够来寻找到上帝，让上帝来住在他里面了，那这样的人才会有满足。那上帝呢，也可以说，他也可以安息在这样的人的心灵的里面。虽然前天跟今天我讲的好像题目不同，前天呢是讲到疏解怎么样疏解压力，那今天的题目呢就是重新得力的秘诀。虽然题目不一样可是呢，我讲的不是方法我讲的基本上就是我们跟上帝的关系。如果上帝能够创造万有，他也能够解决我们所有的问题，也就是能够满足我们所需要的一切。所以有的人前天有提到他们有看过我的书前天那个曹姐妹她也介绍过写的几本书，它主要的提到2本一本就是《安静等候神》，另外一本呢就是基督徒的内在生活那今天呢我们有位同工姐妹带来了她制作的我的录音我这2年来在各地的特会，还有我们的网校我所讲的课程，这个2年来所有我的讲到的录音呢都都制作在一个 SD 卡，这个 SD 卡你就放在你的手机里面iPhone 里面就可以这样录。那今天有带来那如果还有我的书也带了几本，前天没有带来，就是《安静的后生》还有《基督徒的内在生活》那如果会后你们有兴趣想买那就跟我们的同工家珍姐妹林姐妹她坐在前面听在这来一下，他们在可以看到你跟她买那 SD 卡她也带来这样子。我们一般都是在聚会里我们都是有一个折扣的我是顺便这样提一提那个我讲的这些都不是方法，包括《安静的后神》这本书在里面不是方法可以说那是一条路，一条生命的路，就是说我们怎么样能够找到遇见，或者说连接于这一位创造万有、无所不知、无所不在，也是无所不能的这位神。那我前天特别讲到上帝在哪里呢？当然我们平常说他是在天上那也是很抽象，在天上在哪里呢？天空这么大但是圣经的教导很清楚，也很简单说上帝是灵，他是灵。那圣经里头，因为他是灵所以上帝有另外一个称呼叫做神圣之灵，也就是一般人信徒当中所说的圣灵那个英文说到 Holy Spirit 那个很重的那个 Holy 因为他是上帝，所以当然他是神圣就是他就是那一位神圣之灵。所以
上帝在那个10条诫命里面啊，第1条啊，他就吩咐人类不可以为他造什么形象。但是人类哈，你看多少一想到上帝就会有一个形象啊，不知不觉的不知道拜了偶像，各种样的偶像，不仅是人所造出来的看得见的啊，连动物啊、植物啊、太阳、月亮啊，都来被人这样来当作是神啊，其实都是因为无知，因为迷信啊，所以上帝是看不见的，因为他是神圣之灵。那我们人怎么样的跟他接触呢？就在我们的心灵里面啊。那人呢，被称为是万物之灵。神所造的所有的动物当中，没有一个动物啊，它里面是有灵的，只有我们人类。所以人类在神所创造的动物当中是可以说最高的最高，在神的心目中呢，是他愿意来与人同住，他愿意住在我们的心灵里，他愿意介入我们生活当中的每一个层面，不管是事业、家庭、儿女、婚姻如果我们对上帝的了解、对上帝的认识是到这样一个圣经所教导的这样一个程度的话呢那你的生活会不一样，你的生活完全会转变过来，你会越来越快乐。你无论做什么、负什么责任你会觉得你的担子很轻省，好像耶稣他所说的他说你们应该负我的軛，学我的样式，因为我心里柔和谦卑他说我的軛是容易的，我的担子是轻省的那当然耶稣讲耶稣所讲的话要记得都是深入浅出，他讲的话都是很简单，但是确实有很深奥的真理在其中那是我们一个了解的问题，需要怎么样能够了解它譬如耶稣讲就是在马太福音第11章28节，他那里说，他说凡劳苦担重担的，可以到我这里来，我就叫你们得安息。然后接下去就是刚才我所引用的经文就是说你们要负我的軛，要学我的样式，这样。凡劳苦担重担的，可以到我这里来。我昨天讲的那个压力，那个压力当然这是一种重担我想，活在这个时代里头，特别忙碌的人，没有一个人没有压力、没有重担的。但是耶稣他告诉我们，我们可以到他这里来得安息。因为圣经也教导说，他是安息日的主。而且圣经讲到上帝的时候呢，他是赐平安的神。耶稣他除了耶稣基督之外，他另外还有的别的名字譬如以马内利，童女怀孕生子要给他起名叫以马内利。以马内利呢，我们基督徒大家都知道就是神与我们同在，上帝与我们同在可是我们知道这个名字的意思，但是我们还没有进入到这种的经历，
还有生活里头。我们如果真的知道上帝与我们同在，我们的为人，我们的生活，我们跟人的人际关系就会不一样。这个是上帝与我们同在这一件事影响我们可以说基督徒生活的各个层面。那耶稣说，凡拉负担重担的可以到我这里来，那么我就叫你们得安息。那我们要问说耶稣所说的到我这里是在哪里？那就在我们的心灵里。我们所有信主的人，你特别是接受了耶稣不但做你的救主，而且你真是接纳耶稣住到你的心灵里面，你就应该知道耶稣就在你的心灵里面。所以当耶稣说你们劳苦担重的可以到我这里来我就叫你们得安息。那我们怎么到他这里来呢？我告诉你非常简单，你就是回到里面，回到你的心灵的深处里。但是你要知道你要相信，你要知道，确实知道上帝就在那里，耶稣就在你的心里面。所以一个最简单的方法就是你在忙碌的时候、急躁的时候好像你安静不下来的时候最简单的方法就是你把眼睛一闭，然后你的心就想到耶稣就在那里，就在你。你常常把眼睛闭一闭，就比较那个心比较容易集中，容易这样安静下来可是今天的这个时代就是可以说这个世界上就是千变万化，许许多多的东西都是就是来引你来注意叫你没有想到你的心灵的需要，只是想到外面的今天那个可以说最占人注意力、最占人时间、消耗人时间最多的就是我们的手机，就是所谓的这个 iPhone 这样，知道吗？不晓得花多少钱？不仅是年轻的人现在年纪大一点的人呢，有这个手机的也会花很多时间在这个手机上面。就是说，这个世界，我前天已经说过，这个世界有一个王，这个王耶稣就是撒旦，就是这个世界的王，或者说他是在控制这个世界的。但是呢，他也是一个灵，这个灵跟上帝是相反的。这个灵是个邪灵，魔鬼的邪灵那上帝的灵呢，它是神圣的灵，是圣善的灵，是充满了爱的灵，所有的公义、圣洁仁爱、谦卑都在上帝的这个灵的里面，他要给我们。但是呢，魔鬼的灵，这个邪灵呢，它是控制这个世界它所带给人的嫉妒纷争贪心奸淫偷盗谋杀这些是邪灵来的东西。但是这个世界就是被这样的一个邪灵所在控制的，那他就用不仅是这些不好的，而用一些好的，人所以为好的有许多的追求，许多的享受不是很正当的但是也用这一些来夺取人的注意力，就是叫人
好像根本没有时间想到他的心灵的需要。那个地方就是圣上的灵愿意居住的所在，他愿意把他的一切要给我们的。好，那大卫在诗篇16篇呢就说：“主啊，我的好处不在你以外。”大卫在圣经里头可以说在旧约圣经他是一个可以说是最认识神，是自己为他做见证说他是合神心意的人他跟神的关系可以说是从他的诗篇里面呢，我们可以看出来，他真的是认识神，他真的是得着神可是他有他的软弱他也会犯罪，但是他犯了罪，他就认罪，他知道上帝大有慈爱、怜悯，会能够赦免他，能够接近他但是他这样属灵的人跟上帝的关系那么好，他还得要说，在诗篇16篇他说：“我的心呐，我的心呐，你曾对主说。”这是大卫是提醒他自己的一个方法，就是他可以对他的心灵来说话，说：“我的心啊，你曾对主说，我的好处不在你以外。”他用这个来提醒他再回到里面，再来到耶稣的跟前如果你要是继续读的话，那个诗篇16篇呢，他就讲到说凡是以别神来代替耶和华的，他的愁苦就必加增。所以别神就是你在耶和华之外在主耶稣之外，你还有所崇拜，你觉得那一个是能够满足你的，那是你所需要的一切的话呢，那就是你取代这耶和华，那个结果你的愁苦就必增加。他用这些诗一方面提醒自己，一方面写出来也是提醒别人，也可以说也是提醒我们这些信主的人不要忘记我们的好处不在主以外。那么我们必须要常常的要记得主在哪里，你的主在哪里，我的主在哪里。那我就是告诉你，很简单，就在你的里面。这一位主是赐平安的主，是快乐的神，好像诗篇第43篇吧，什么那里讲到我要到我最喜乐的神那里去。最喜乐的神在哪里？在我们的里面。我可以说这些年来我越来越喜乐，就是我信主有差不多70年了那特别在这50年的里面越来越喜乐，越来还有呢那个平安就是那个圣经说那个出人意外的平安，出人意外的平安就是另外一种说法，这个 peace passes understanding， 就是这种平安超过人所能够了解的这种平安在我们的里面。为什么呢？因为这个平安的主耶稣的名字刚才我有提到，除了以马内利以外还有一个名他叫和平的君，在旧约里头和平的君那个应该最好是翻作平安之王 The Prince of Peace， 平安之王，他是安息日的主，他是平安之王，他是赐平安的神。我们不是用什么方法在耶稣之外去找什么平安，都在耶稣里面。我们的好处不在他以外。那么再说，耶稣在哪里？在我们的里面，在我们